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中国近闻》。总部设在英国的非政府组织环境调查局11月6号公布的一份调查报告说，中共驻坦桑尼亚大使馆的外交官是该国盗猎象牙走私的买家之一。环境调查局说呢，他们的调查员从非法象牙供应商口中得知，一些中共大使馆的官员呢，至少是从2006年起就开始大批的购买盗猎的象牙。报告说，在2013年中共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坦桑尼亚期间，中共外交官员就非法购买了数千公斤的象牙，并将这些象牙呢藏在习近平专机上的外交邮袋中偷运回中国。据法新社报道，中共外交部的发言人在11月6号的例行记者会上指责相关报告毫无根据。香港民众争民主普选的占领行动11月6号已经进入第40天，平静了一段时间的金钟和旺角占领区呢，当天再次发生了警民冲突。据自由亚洲电台报道，5号的深夜，在旺角，警方一度释放胡椒喷雾驱逐示威人士，有抗议者投诉被打伤；而在金钟，当晚也有一批戴着微纱面具的示威者游行，这期间和警察发生冲突。报道说，旺角和金钟两地最少有3人在冲突中被捕，多人受伤。亚太经合组织 APEC 峰会正在北京召开，中共当局为了这个会议，命令学校停课、工厂停工、车辆限行、牛奶停送，扰民动作之大，让海外媒体都讥笑不已。而香港的占中行动也一直被所谓的反占中人士以影响市民正当生活为由加以反对。11月6号，有大陆网民在网上就讨论，是香港大学生占中扰民呢，还是北京 APEC 更扰民？哪一个更应该反对？有网友发帖质问说，反占中人士指责占中影响交通、影响商铺、影响普通人上班生计，因此要反占中。那好， APEC 影响北京市民更甚，那 APEC 反不反？该怎么反？还有中共的那些两会、全会都很扰民，要不要反呢？好，观众朋友，接下来一起关注这一期的时事近闻。